直播吧。2月3日讯， NBA 官网今天发布了全新的全明星赛奖杯，包括全明星赛 MVP 奖杯，又名科比布莱恩特杯、扣篮大赛冠军奖杯、三分球大赛奖杯和新秀挑战赛奖杯。一、全明星赛 MVP 奖杯、科比布莱恩特杯。二、扣篮大赛冠军奖杯。三、三分大赛和新秀挑战赛奖杯。上令